广阔无垠的外太空，一艘不知名的宇宙飞船突然出现，紧跟着一个球状飞行器被抛出，它划破大气层，意外坠落在地球的某个角落。同一时间，人烟稀少的热带雨林，两架军用直升机在雨林上方低空盘旋，很快便确定好了大致方位。一支全副武装的特种部队轻而易举地进入了雨林，天刚蒙蒙亮，大兵们小心谨慎，如履薄冰。没过多久，作战经验丰富的他们发现了这次的目标，映入眼帘的是一架坠毁在树上的直升机。队员立即向队长达奇报告这里的情况。原来直升机是因为被偷袭才发生坠毁的。听到这里，达奇态度变得严肃起来，紧跟着侦察兵迪龙的报告更是让他愁眉不展。一向小心仔细的迪龙在周围发现了美军陆战队专用靴的印记。陆战队为什么会在这里出现？所有人一头雾水。随后更诡异的事悄悄发生了。当侦察兵迪龙拨开树上的藤蔓时，眼前的一幕残忍至极。3具被剥了皮倒吊在树上满身是血的尸体突然出现。尽管大兵们是从死人堆中爬出来的，眼前的景象也让他们看着觉得毛骨悚然。摘下尸体上的军牌，众人发现3人竟然是陆战队的精英。狄龙捡起地上散落的弹壳，根据初步的弹道分析，被害的3名陆战队员竟然是毫无目标的盲目射击，这显然有些让人出乎所料。达奇深吸一口气，众人之所以会来到这里，是由于昨天他所在的特种部队接到上级的命令，让达奇带队来到这片雨林，拯救被这里的雇佣兵挟制的情报人员。这次任务对达奇等人来讲就是小菜一碟，不料刚找到目标，诡异的事情就不断出现。根据推测，陆战队的人也很有可能是来拯救人质的，但是不知道他们究竟经历过什么才会变成这个样子。现在人质的情况完全不知道，达奇只好硬着头皮让所有人加强警备，继续前进。他们不知道的是，从进入雨林的开始，一个躲在暗处的神秘生物早已将他们视为目标。靠着多年的作战经验，很快达奇等人发现了一处雇佣兵基地。他用望远镜观察着敌人的位置和数量。就在这时，达奇发现雇佣兵枪杀了他们要救援的情报人员，人质被杀。达奇当即决定必须做点什么。1等1的特种精英绝对不是徒有虚名。在队长达奇的指挥下，众人首先解决掉了外围的杂兵，接着趁对方不注意，火力全开，爆炸声夹杂着喊杀声，打破了雨林原来的宁静。在配合默契、装备齐全的特种兵面前，这些散兵游勇丝毫没有招架的能力。达奇一行人解决掉雇佣兵之后，还俘虏了一个女人。补充好弹药后，达奇让众人赶紧离开这里，因为刚才的战斗已经暴露了众人的位置，并且侦察直升机传来消息，半个小时后，其余的雇佣兵将赶过来包围这里。现在他们的当务之急就是尽快离开这里。在确定好一条偏僻的撤退路线后，侦察兵狄龙准备先行探路。突然机警的他感觉到似乎有什么东西一直在监视几人。没错，刚才的战斗加上战友们的所作所为，都被躲在高处的神秘生物一览无遗。穿越如此茂密燥热的雨林并不是什么容易的事，队员们走走停停，还没走出多远，前方的狄龙便停了下来。他目不转睛地看着前方。队伍里的麦克说自己从未见过狄龙这么紧张过。达奇立即意识到情况不对，举起枪慢慢来到狄龙身边，悄声问狄龙到底看到了什么。狄龙告诉达奇，他感受到有东西一直在周围，但就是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在哪里。两人说话的时候，狄龙的眼睛还是一直看着前方。就在所有人全神贯注看着前方的时候，被挟持的女人趁着他们不备，疯狂地向雨林深处跑去，混乱瞬间爆发。眼镜男急忙追了上去，手无缚鸡之力的女人很快被捉住。眼镜男拉着女人准备原路返回的时候，一个半透明的身影突然出现在他的身后，还没等眼镜男反应过来，就被这个半透明的身影当场杀死。身边的女人瞬间被吓懵，不过半透明的身影并没有杀死女人，而是拖着眼镜男的尸体离开了。所有人赶到这里的时候，只看见已经被吓懵的女人愣在当场。这是什么情况？眼镜就这么莫名其妙的死了？队员们质问女人刚才发生了什么。此时狄龙开口了，他说这个家伙跟解决掉陆战队精英的肯定是同一伙人。听到这里，所有人都紧张起来，他们步步为营，开始寻找敌人的踪迹。队伍中的帽子男正举着加特林四处寻找，就在他转身的瞬间，一道蓝色激光朝帽子男射来，他的胸膛直接被穿透。麦克离着最近，当他来到帽子男这里的时候，被眼前的一幕惊呆，一个半透明的人影就站在不远处。麦克一声嘶吼，举起加特林机枪就是一段疯狂的扫射。密密麻麻的子弹过后，杂乱的前方竟什么也没有。众人查看帽子男的伤口，惊奇的发现伤口上竟然没有火药，这说明
明帽子男的伤口并不是人类已知的传统武器所造成的。达奇顿时明白事情远比他们想象的复杂，对手不同凡响，果断地让队员去山坡处设好陷阱并埋好炸弹，以不变应万变。麦克看着被杀好友的尸体，怒火中烧，暗暗发誓要为他报仇。在所有人看不见的地方，一个流着绿色的血液、似人非人的怪物正在处理自己的伤口。原来队员们刚才的扫射已经打中了他。天黑以后，队员们的神经越发的紧张起来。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过后，紧接着便是一声巨响。之前队员们设置的陷阱被触发，一头野兽扑倒了赶过来的麦克。所有人听到声音跑过去的时候，麦克跟野兽正打得火热，直到最后众人才发现是一只野猪。接着达奇发现帽子男的尸体不知道什么时候不见了，一股寒意瞬间席卷了全身。怪物把众人当成了猎物，而帽子男则被当成战利品带走了。第二天，达奇决定不能坐以待毙，割开女人的绳索。现在他们面对的是同一个敌人，他们想要变被动为主动，于是精心布置了一个更加精密的陷阱。在队员们有条不紊的配合下，一个看似完美的陷阱布置完成。为了将怪物吸引到陷阱这里，达奇亲自上阵，用自己的身体做诱饵。很快怪物上钩，当捕捉网捉住怪物往上拉的时候，砰的一声巨响，一道蓝色的激光射出，怪物轻松破坏掉陷阱逃了出去，混乱一触即发。这次众人都看到了那个半透明的身体，麦克完全乱了方寸，还没等达奇上前阻止，他已经一边口吐芬芳，一边疯狂地顺着怪物逃跑的方向追了过去。达奇留下照顾受伤的队员，让队员比利前去追回麦克。就在比利四处寻找麦克踪迹的时候，忽然从背后伸出了一双手捂住了他的嘴巴，原来是躲在树下的麦克。麦克暗示比利向前看，没错，怪物正躲在树上。为了稳操胜券，麦克让比利绕到后面去，自己则悄悄地向怪物靠近。当匍匐前进的麦克认为自己已经接近怪物的时候，不料一道红色的瞄准线对准了他的额头，还没等麦克反应过来，已经身首异处。比利绕到怪物的身后时，发现了远处惨死的麦克。下一秒，比利的惨叫声回荡在整个雨林。听到惨叫声的达奇等人知道，麦克两人现在已经是凶多吉少。反应过来的达奇提醒狄龙赶紧离开这里，狄龙却扔掉了手中的枪，接着脱下上衣，拿出了军刀。众人都是百里挑一的战士，这样逃了对他们来说是一种屈辱。狄龙决定奋勇向前。作为班长的达奇了解狄龙的为人，当他继续带着受伤的队员和女人在雨林奔跑的时候，远处狄龙撕心裂肺的哀嚎声响起。听到声音的三人瞬间愣住了，没想到怪物已经来到了他们旁边的树上，他一击命中，杀死了受伤的队员。达奇拿起枪对着怪物的方向疯狂扫射，可是下一秒肩膀就被打伤，他大吼一声让女人先走，自己则拖着受伤的胳膊在雨林中夺路而逃。跳下一个滑坡后，达奇意识到情况不对，但他已经滑到了悬崖边上，伴随着扑通一声，达奇直接掉在了悬崖下面的水里。他挣扎着拼命爬到岸边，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怪物已经紧随其后出现在达奇身后的水里。浑身沾满淤泥的他惊慌失措地躲在岸边的树根里。就在达奇以为自己必死无疑的时候，路过的怪物竟然没有发现他。怪物走远后，达奇立刻意识到怪物可能是靠着热量感应追踪猎物的，满身上下的淤泥救了他一命。稍作休息后，达奇知道逃避不是办法，拿出随身的军刀开始在周围设置陷阱，他要不惜一切代价为死去的战友报仇。一番紧锣密鼓的准备后，夜色降临了。随后达奇自制了弓箭，并将子弹内的火药做了简单的处理。一场终极对决即将展开。达奇用淤泥涂满全身，点燃手里的火把，接着一声响彻天地的怒吼，最后点燃篝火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达奇爬到树上坐等怪物的到来。很快隐身的怪物赶到了这里，达奇眼疾手快地取下弓箭，一箭射出后，怪物的隐身衣被破坏掉，被打中的他看上去有些慌乱，立马开始反击。震耳的爆炸声响起，达奇从树上摔了下来，口吐鲜血。他来不及多想，跌跌撞撞地向下一个陷阱跑去。达奇必须要加快脚步，因为怪物不可能给他任何逃生的机会。伴随着一声巨响，达奇掉进了水中，身上的淤泥顷刻间被冲刷掉。下一秒，怪物手上的利刃就出现在达奇面前，他死死掐住达奇的脖子，没一会儿又松开了。紧接着，怪物揭下了脸上的面具，映入达奇眼帘的是一张丑陋不堪的重脸。怪物似乎很久没有像现在这么兴奋了，他想用最原始的方式解决掉眼前的达奇。在如此强大的怪物面前，达奇毫无还手之力。他慢慢地爬向自己事先准备好的陷阱，没想到怪物竟然看破了达奇的伎俩，轻松发现了第一个陷阱。
阱。可当他从后方绕过来的时候，却不知道第二个陷阱早已在此等候。巨石瞬间落下，将下面放松警惕的怪物直接压倒。当达奇以胜利者的姿态站在怪物面前时，他竟然启动了自爆装置，达奇拼命地跳了出去。这一场对决最终以人类的胜利而告终。电影的最后，直升机找到了幸存的达奇，他的眼神里满是失去队友的悲伤和痛苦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片名《铁血战士》最初的创意说出来你可能会不信。1985年史泰龙自导自演的《洛奇4》上映后，好莱坞便开始流传洛奇已经在地球上找不到对手，除非外星人发起挑战的玩笑。而正是这样的一个玩笑，才让本片的编剧突发灵感，创造出了这样一个冷血残酷以虐杀为荣的强大外星战士。危机四伏的热带雨林里，代表着人类最强战力的特种兵对决未知可怕的外星战士，这样的设定本身就噱头十足。电影的开篇设置了很多的悬念，躲在暗处的未知生物到底是什么？我们以上帝的视角知道有这么一个生物，却不知道它到底长什么样子，到底想要干什么。随着剧情的开始推进，直到队员们被各个击破，当主角目睹这个似人非人的外星战士，感受着他的强大与可怕，那种恐怖感与绝望感层层递进之后达到了顶点。最后主角和外星战士的终极对决看得也非常过瘾，恐怖感和绝望感荡然无存的同时，反倒有一种热血感涌上心头。影片非常精彩，喜欢的小伙伴可以去看一下原片哦。